隔离十四天，居家隔离高达五千人，堪称国内疫情之最。有民众赶紧跑到医院裁剪，因为他十九号也曾到医院十二 A， 也就是按八八九、八九零的住院区域，但却还没有被通知到要隔离。 十二 A， 十二 A。哦，那时候你在那个期间住院的时候，有没有院内有没有一些情况，比方说消毒啊，或者是说有没有传出一些事情？那个没有，我住进去，我马上就出院了。哦，所以我没有待很久。那今天是接到什么样的？来问一下。哦，那你们接到通知吗？还没有。 却有媒体爆料，1月9号，也就是首位染疫的医师确诊当天，有场高尔夫球的参会，百位医师高阶主管出席，但庄人想回应是共事营，而且有传染力的医护没有参加，主管们顶多列为接触者。不逃则回应按838没有出席，与会的主管医师也有筛检，目前都没有问题，但外界就担心，不管如何，8381月10号都有回医院工作，加上这场共事营，难道 不会成为防疫破口吗？这回疫情桃园成了战场，消毒当然不能少。环保局人员整装出发，同时更要求周日医院消毒，尤其人多的区域，捷运、公车、车站、商圈、市场等共360处大消毒，全体总动员，希望能尽快让疫情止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